接着来看一下他接着介绍，金属薄膜的厚度跟沉积速率啊。那基本上呢，所谓的沉积速率就是沉积的时间看沉积多少多厚，也就是厚度除以沉积时间就是沉积速率。而薄膜的厚度呢，一般你可以用什么呢 ？SEM 来看凝结面。但是 SEM 呢，第一个金材比较贵，第二个呢，你必须要有火面，等于是破坏晶圆，你才可以得到。所以基本上这个是破坏性的量测的话，你等于会牺牲一个材料片。那比较常用的是什么呢？用的是这个，这叫做 stator。什么是 stator 呢？就是它有一个探针。探针呢，它可以侦测表面的高低，也就是说，今天你的薄膜只沉在这里，那我在这个探针在扫的时候呢，我在扫射的时候是低的表面，扫射的时候，就突然间抬起来了，我就会看到一个阶梯的信号出来，我的表面的信号，薄膜的信号就出来，所以这个高低差呢，这个不同的单位不同名称，有叫做 alpha stator， 那它其实就是一个 stator， 就量测薄膜高低的。但是一般的 stator 它的 resolution 啊，你要特别清楚你的 resolution。如果你的薄膜很薄，薄到耐米程度的话，你用 stator 测出来的误差值可能就会很大。那还有一种是什么呢？你可以用 AFM 原子力显微镜，它可以看表面的高低差。好，如果你薄膜很薄，薄到耐米等级的，那你就可以用什么呢？用 AFM。否则真的要切的、看第一眼。否则一般用 AFM 或者是 stator。就可以了，不然就是像刚刚讲的，你破坏性的用 SEM 用电子显微镜，也可以。那再来就是呢，薄膜都会有薄膜的应力，金属也不意外，不同的是什么呢？金属的延展性通常都会比半导体绝缘体来得好，金属的延展性比较好，所以金属呢，它从温度从沉积温度降到室温的时候呢，它可能受到 compressive 的作用力，也可能受到 tensile 的作用力，但是因为它延展性好，所以呢，它都会有形变，跟着形变。比较大的是什么呢？我在受到 compressive 作用力的时候呢，我怕突然间金属粒子全部挤在一起啊，突然间有个尖凸起来，那表面就不平整，而且有一个尖的金属很可怕。那不然就这样呢，我拉伸的时候呢，金属原子开始向两侧移动，突然有一方凹陷下去了，那这也不好，所以呢，薄膜的应力要注意，但是基本上问题不会很大，因为通常金属薄膜的厚度都还蛮厚的，所以这些基本上都不会是大问题的，基本上都不是大问题。那金属最主要就是它的电阻啊，电阻值。那基本上电阻值呢，就会直接用什么呢？用四点探针去量测电阻。电阻通常会什么？四点探针去量，就是最内侧、最外侧给电流，啊，最内侧量电压，因为你最外侧电流流过去的时候呢，就会产生电位差。那量测电位差就照这边的距离，就可以量到这个半导体金属表面的片电阻，就可以量到它的片电阻。而这个片电阻跟厚度也有关系。那这个部分呢，有兴趣的再回去自己研究所谓的四点探针量测啊。那这地方我们主要是介绍制程啊。好，那金属在沉积呢，主要可以分为 CVD 跟 PVD， 化学气相沉积跟物理气相沉积。那首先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化学气相沉积啊。那 CVD 跟 PVD 之前有介绍过，差别最大的是什么？阶梯覆盖。PVD 的阶梯覆盖很差，因为它就是单纯的，要么就是增度，要么就是渐度。就是单纯的金属薄膜往下沉积，就像之前讲的俄罗斯方块一样，直接沉积下来，直接整个薄膜起来，没好，基本上几乎没有阶梯覆盖率可言。但是 CVD 是怎样 ？CVD 上个章节才介绍过，它是前驱路跑道表面吸附住后再移动，然后再产生化学反应形成薄膜，所以它平面跟侧面都会有薄膜的形成。但是 PVD 就不会有 ，PVD 的侧面呢，就只有在蒸汽跑过来，或是金属粒子在。渐度出来的时候呢，只有少部分金属粒子会从侧面吸附，不然全部都是直接上去，直接在一排在那儿单一方向的厚度起来的。好，所以你会看到说 CVD 的好处跟 PVD 比起来，就是有很好的阶梯覆盖能力跟间隙填充能力。好，所以要填微小的接触窗就一定要用 CVD， 要有 CVD。
但是 CVD 跟 PVD 比的话呢 ，CVD 的薄膜品质啊，薄膜品质跟电阻率都比 PVD 来的差啊。CVD 的薄膜品质跟电阻值都比 PVD 来的高啊，哎，薄膜值低，电阻率高，好，所以变成呢，它只能在局部填那个孔隙的时候会需要用到 CVD。凡是只要不是填孔隙、没有接近覆盖率问题的地方，都尽量使用 PVD。两个因素，第一个因素刚刚介绍过了，薄膜品质差，电阻高，这是第一个因素。但还有第二个很重要因素是什么呢 ？CVD 的沉积速率通常比较慢 ，PVD 的沉积速率比较快，所以通常厚的薄膜都会用 PVD， 比较省时间，比较省时间。好，来这介绍。然后呢，最常使用金属化学气象沉积 CVD 的就是钨、钛这两个材料。啊、哦，细化钨现在几乎很少在用了。啊、哦，钨、细化钨跟氮化钛会使用 CVD。啊、哦，只要是化学气象沉积，就需要温度。啊、哦，就需要温度，除非是 PECVD。但是 PECVD 基本上只用在什么呢？只用在半导体系跟绝缘层、阿塞跟 Nitride 上面。金属基本上没有在用 PECVD 的。啊、哦，基本上金属没有在使用。那都是什么呢？一般都是 LPCVD 或 MOCVD、哦、主要都是 LP 啊，低压性化学气象沉积，所以都需要加热支撑，都需要更高一点点的温度。那这个 CVD 呢，很明显看起来就是一个 PECVD 的一个平台，啊、哦，这是 PECVD。传统的 LPCVD 温度比较高，你必须要 PECVD。但 PECVD 的话，你就要找到适合的 precursor。啊、哦，适合的配色进来，这种就是金属 PECVD 的示意图。哦 ，PECVD 很明显有 R power 了。如果是一般的 LPCVD 就不会有 R power 了，有 R power 代表它是要打什么电浆的，它是要打什么电浆的。所以呢 ，CVD 的过程是怎样呢？就是晶圆送入反应室，把阀门关起来之后，接着抽气。抽气体跟稳定你的制程温度，那等气体等那个气压抽下去的温度稳定了，再来通入你的制程气体。制程气体通进去之后 ，R power 一打开之后呢，哎，电浆形成 ，radical 出来就会开始形成薄膜沉积。那薄膜沉积结束的时候呢，气体就把它停住，然后 power 关掉，然后呢，第二制程的气体那就是什么？一般就是氮气，为了把多余的气体冲掉。喷一些氮气来，那制程主要制程气体就会关掉，然后呢，接着就把另外一个气体也关掉。基本上通常很多都总是关掉也没关系啊，那因为它有抽真空嘛，会抽走，那最后是喷氮气进去，把腔体剩余的还没反应完的制程气体给吹走，然后最后阀门打开来，微波生出来这样子，这是一个标准的流程动作。那 PECVD 用久了，前面讲过，侧壁腔体也都会沉积，不管是金属薄膜、绝缘层或者是半导体，都需要清腔，都需要清腔。那清腔的过程是怎样呢？反应室开始抽真空，抽完真空之后呢，把腐蚀气体通进去打成电浆，一般都是什么 CF4 哦，因为 CF4 可以吃绝缘层，可以吃半导体，甚至可以吃部分的金属项目。哦，钨用 CVD 沉积之后，也可以用 4 去吃，也变成 WF 又会变成气体啊。所以在实测的过程中呢，通入 CF4 气体，然后打开电浆啊，之后呢就开始实测。那实测完之后呢，你的 R power 就关掉，然后气体关掉，然后再把 R purge 进去，把剩余的 CF4 给喷掉之后呢，接着再怎样呢，用氮气去净化它，然后最后就可以开始你的沉积了啊。你就等于是把腔体里面的已经镀一堆薄膜的腔体给重新蚀刻掉，重新进来。但是蚀刻完之后了，一般而言啊，腔体刚蚀刻完，你看到都气体关掉了，啊，又净化了，净化完之后呢，是否代表腔体里面是完全干净呢？会不会有残余的氟？或多或少可能还会有一点。所以呢，接着要开始下一次沉积之前。都常会预沉积一次，因为你的腔体假设今天是沉积钨好了，它通 WF 流进去，那腔体产生很多钨，
然后接着我开始通很多的佛，把污全部清完之后，然后下一个归粉要开始要进去重新澄清之前，你要确保这些佛都下到了。可是你的丹心净化完之后，你又不敢保证你的腔里是已经没有任何佛了，否则你清理进去佛力万一吸出碰到斯林又失合了。所以通常会怎样呢？整个腔底还是空的时候，经过没有放上去，清腔完之后再度一次制成薄膜，就是预沉积，就等于是你的元件垫还没有进去，你先让腔底空转一次。那空转一次，微粉没有进去，那薄膜还是会在腔底形成嘛？那这个薄膜在腔底表面形成，就等于是把什么呢？所有任何的杂质或者是没反应完气，全部把它封起来。哦，就等于是让腔底，腔底的最外面是你沉积的薄膜，而这薄膜反而是你要的，所以它不会是你的污染物，你想要沉积的薄膜上去，就把腔底壁给封起来。所以一般而言啊，清腔完之后都会再预沉积一次你想要沉积的薄膜，接着才清理开进去。否则第一遍清理进去最可怜啊，它第一遍进去是怎样呢？搞不好身体还有点毒气，我就进来了，还不如怎样呢？我先试撞一遍，先把这些毒气全部封住，然后清理再进来。所以预度很重要，预沉积很重要。所以呢，这就那污基本上都是 CBD， 因为 CBD 的接近覆盖率嘛 ，PBD 的接近覆盖率很差，所以你想要垂直填满孔隙的话很难，所以基本上不会有 PBD， 会使用的是 CBD。CBD 有几乎完美的接近覆盖率跟均匀性，可以透过 CBD 填充微小的接触方不产生很多，这就是污的优点，否则污根本不会在半导体这个舞台上出现。好，你看，一般啊，康泰这个比较好填，这个比较难填，但是像元件越做越小，没有这么大的空间让你填，都会越来越挤，因为元件越做越小嘛，空间越来越小，所以孔洞也越来越小，就要求越来越挤了。一般现在已经不太是倾斜式的 ，Prague 基本上它能够倾斜一点点就不错了，要有那么大的倾斜度很困难。来，这个应该有很多的经验来看，我们找一下。
这是现在很流行的 3DIC 三维晶体电路，这里有一颗 MOSFET， 这里又有一颗 MOSFET， 就等于是晶圆表面做了一个 MOSFET， MOSFET 的上面再盖第二层楼，再做一个 MOSFET， 这就是现在讲的 3DIC 制程。然后一样，它在这边会有Beer 出来，那这很明显是实验室的东西，因为间距很大。然后看到很有意思的照片，跟各位介绍一下。3DIC 一般就像这样的多层金属，周围有一个深宽比很大，深宽比很大的壁，那建材是 Metal 1 Metal 2 Metal 3，那每一层金属跟金属之间就会有一个 plug， 一个 plug 这样子，而最深的、最窄的会用钨去填它，会用钨去填它。好，所以呢？我们的 Full Plug 要求的是强的填充能力，那当然电阻越低越好，但是呢，如果遇到填充能力的话，填充能力的优先于电阻值，你要先能够填得好，再来才能够要求电阻值。那 Full 是怎么做的呢？在 CVD 里面，它的前驱物 Precursor 是用 WFOL 六氟化钨作为原材料，那你可以通氢气跟骰链来跟它反应产生。你可以通 WFOL 加上什么呢？加上骰链，那加骰链之后呢，就变成钨的沉积，然后你变成 SiFe6。那基本上主要就是 WFOL， 主要就是靠 WFOL。那如果是通氢的话呢？通氢的话就会变成 HNS， 那它就有腐蚀性，就会腐蚀绝缘层，就如同前面讲的，你就需要有什么呢？氮化钛来阻挡这些膜的起。去碰到绝缘层，这样子。那钨的好处是跟锡有好的接触，所以可以降低接触床电阻。但是啊，就如同前面讲的，现在钨不会直接跟锡去接触了，它会接触的反而是什么呢？细化镍啊 ，nickel cesium 小，它不会跟纯锡接触。早期他没有做 C3 制程的时候呢，钨是可以跟锡直接接触的，但是现在呢，都已经有细化钨存在了，所以他已经不再会跟锡直接接触了，但是跟细化镍也是有很好的接触了，但是如同我前面讲的，我要反佛的 radical， 因为 WFOL 通进去，在撞出 radical 的时候，它也会有佛的 radical 啊，佛的 radical 只要碰到锡，一样会有蚀刻啊，所以基本上都不想要让 WFOL 在通进去的时候呢，直接看到什么？看到绝缘层，看到半导体都一样，直接用 TIO 封住，确保你的佛的自由基不会蚀刻到绝缘层跟半导体，所以基本上就是因为有氮化钛来当阻挡层，钛来当做附着层这样子去用，你也可以全部用氮化钛也可以，所以现在可以用钨的制程。那钨的沉积包含什么呢？钨通到气体表面后会先成核，然后呢再才会聚集，然后再才会整片的起来。这就是 CVD 的制程，在 CVD 里面讲过 CVD 的先成核 migrate 移动后，然后慢慢变成 cluster， 变成块状物，把一个块状物才变成连续钨末。好，所以呢 WF6 通氢气会变成氟加 HF， 然后。所以你看到这里就有，这里是钨，沉积钨的时候钨是很厚的，很厚的钨，然后最后线粒把它磨下来，然后呢，这里就会怎样呢？钨在 CVD 之前呢，会有一个钨的金种层，钨的金种层，那这地方先，用你看就直接讲，反正它就是 CVD 沉积完，这部分 module 地方会有更详细的制程步骤跟福利，你只要知道说我们就是沉积整个钨就对了。只是钨在沉积的时候会分两次做，
所以呼在神经的时候，如果你要清腔，你就要用佛，用什么呢？一般其实是用希尔佛了。那有些地方会有 NF3 跟 SF6、那一般都用希尔佛，然后呢用佛的自由去取得呼法音盘，用 NWF6 来做腔体的清洗，用腔来做腔体的清洗。好，这就是一个示意图。下面的 MOSFET 做好之后呢，密尔让它上来，密尔让它上来接，开始接不同金属的时候呢，就会使用到钨。而在沉积钨的之前呢，会有钛跟氮化氦来当做附着层跟阻挡层，这样子逐步接上。这只是一个示意图。那这是一个，左边是 DRAM 的，右边是电晶体 Logic Device， 右边是 DRAM。DRAM 就是 1T1C， 而 C 呢电容就是靠 MIM 电容，金属绝缘成金属变成电容，这就是一个电容结构，电容结构，因为这是两个金属中间加绝缘成，那就是个电容，这是 DRAM 的示意图。细化钨，细化钨现在用的比较少。细化钨主要是用在什么呢？第一任的涡轮机自源线，称之为涡轮。这个玩意，你们知道机体的 layout 跟机体电路吗？你们知道什么叫涡轮跟 beeline 吗？在制作的过程中，整条涡轮跟整条 beeline 就是整条金属连接整个电晶体的卷端或者是 gate 端。如果不知道，你就想着我就需要有一个金属层来连接起所有电晶体的 drive 或是 source 或者是 gate， 需要这些。那这时候会用细化钨，用细化钨，那细化钨的钨的材料是 WF6， 那细的材料就是三类或带过三类这两个。那这两个通下去呢，在450的温度之下就可以形成细化钨，就可以形成细化钨。那其中散类跟单波散类呢，要选哪一个呢？单波散类比较贵，但是它的阶梯覆盖比较好，它的沉积速率比较好，所以你可以使用单波散类。如果你够有钱的话，就使用单波散类。为什么？因为细芯件很轻，一旦断掉之后，细跟表就会形成化学吸附。那细跟氯的键结比较强一点，比较强一点，所以氯比较容易断掉。所以它在吸附到上面的时候，它还有一些氯的键结。使得怎样的细会完全吸靠物理吸附吸在表面，它的吸附力会比较弱一点，那切一率就会好一点，那阶梯覆盖率就会好一点。所以单波散类的阶梯覆盖率比较好，沉积速率也比较快。OK， 所以基本上都是用单波散类。然后再来就是。使用单波散类的话，还有一个好处是什么呢？照它说法，就是佛的浓度会比较低，佛的浓度会比较低。这地方方程式没有展现出来，这变成 SIF， 这里是6的 HF。完全知道什么呢？单波散类 SIH 负稀有度来选择取代。散类的话，好处就是沉积速率跟薄膜的阶梯覆盖，这样带很优。好，前面讲过，钨之所以可以拿出来用，主要是因为有钛来当做阻挡层跟附着层。那 CVD 当然比 PVD 有好的阶梯覆盖，但是 CVD 的缺点就是前面讲过 ，CVD 缺点就是薄膜品质比较差一点，电阻值比较高一点。但是我们知道铁动，尤其是当什么呢？当附着层跟阻挡层，更是要好好的附着在侧壁上面，所以绝对只能选择 PCVD， 不能选择 PVD， 因为我就是要好好的将整个铁动的侧边表面全部都覆盖好碳，只能用 CVD。那 CVD 就是用了四氯化碳覆盖稀有钨、稀有氟，在稀有氟加氢气之后吸出碳，然后产生出 HCl 出来，这个样子。而氮化氦呢，就是在铜跟氮气有关的气体进去
去，因为有电浆嘛，拿出氮的自由基就可以形成氮化氦。那氮化氦的好处是什么呢？氮化氦的好处就是它可以当做固本阻挡层，它的阻挡效果比钛好。那它当然也可以当附着层，只是它的附着力没有钛，所以以阻挡层而言 ，TiN 胜过钛；以附着力而言呢，钛胜过 TiN， 这样子。所以一般都是直接怎样的双层结构，用钛再用氮化氦，先用钛再用氮化氦这个样子。但是基本上这个地方也不会是用 CVD 啊，基本上这里还是 CVD 啊，我不知道为什么课本要写这个。基本上钛基本上应该还是用 CVD 啊，因为测力需要有度好，还是要靠 CVD 会好一点。好，那氮化氦怎么形成呢？如果是 Ti 是有氟就是碳，你要有氮的成分进去的话，你就要有氮球菌。氮球菌你可以靠阿摩尼亚比较好，如果没有阿摩尼亚，用 N2 也可以，但是 N2 就比较弱一点，阿摩尼亚会比较好一点，当然你可以直接讲阿摩尼亚跟 N2 都通，就 Ti 是有氟加 N2 加上 N2 也可以，所以你可以再加 N2 也可以不用 N2， 反正只要有氮的 radical 出来，它就形成氮化氦，所以呢。氮气的浓度，或者是应该说 NH3 的浓度，再加上氮气的浓度，这个浓度高或低呢，会影响到 TiN 这个 N 的浓度百分比。基本上 TiN 呢，基本上氮的百分比越高，氮的百分比越高，当然它的阻挡的能力越好。氮的百分比越高，整个 TiN 里面氮的成分越高，它的阻挡能力会比较好，但是它的电子值会比较低。比较高，电阻值会比较高一点点，会比较高一点点，那沉积不固的时候呢，温度越高，不固品质当然也越好，那这个吸出来的那个氯呢就被带走，而反应掉的氯会比较多，所以氯的浓度就会比较低，那基本上会使用什么呢 ？MOCVD 就是有机金属有机化化学相沉积，这是代表什么呢 ？MOCVD 其实它就是一般的 LPCVD。为什么叫 MO 呢？代表它的 precursor 是金属有机物，金属有机物的 precursor， 这个 CVD 就称作 MOCVD。那什么是有机物呢？就是含有碳，含有碳成分的 precursor。所以呢，如果是使用 MOCVD， 像这个呢，它就不是 MOCVD， 它就一般的 PECVD 或 LPCVD 就可以了。如果是 MOCVD 有那个，这个 M 是 metal， 是 organic，metal 的 organic 的 CVD。要 organic 代表它的全区物，它的原材料是这个 TiNCH3+5+4， 那会有碳的存在，这是一个有机物。直接当有机物高温裂解就会形成 TiN， 它有点像是基友是沉积阿塞一样，就是一个前区物就可以完就够了。像沉积阿塞直接用基友是，基友是就可以直接沉积 SiO2， 那这个也一样，这个直接沉积 TDMA1，TDMA1 沉积出来就是 TiN， 跟剩下断掉键结后的。气态化合物，也会发掉，这个样子，但是比较贵，跟这个比起来，这个比较贵，不论是汽油，或是 TDMAT， 一个就可以完成的这种聚合物，这种通常都比较贵，但是阶梯覆盖率不错，这个就是这样。好，所以再介绍一次，一般的 MOCVD 是 LPCVD， 只是它的前驱物改成是用金属有机物，就叫 MOCVD， 所以它不是 PECVD 哦，它不是 PECVD， 它是 LPCVD， 它是低压化学气相沉积，只是前驱物是用金属有机物而已。那前面这个呢 ，Ti 是有氟加阿摩尼亚的，这可以用 LPCVD， 也可以用 PECVD， 但是基本上都是用。因为 LPCVD 需要比较高的温度，尤其是氮化这个部分，就像 Nitride 一样 ，Nitride 沉积需要800度，那金属的氮化物沉积温度也蛮高的，基本上只要是氮化物的沉积，如果是单纯使用 LPCVD， 温度都蛮高的，所以你要在低温下沉积氮化物的话，最好都使用 PECVD。
铝之前介绍过，铝是高手排行榜电阻啊、导电率最排行第四的金属啊、哦。那铝可以用 CD， 也可以用 DVD， 可以用 CD 也可以用 DVD。那这里先介绍一下铝的 CD 啊、哦，因为现在这个11:10都在介绍 CD。铝的 CD 呢，啊、哦，铝的 CD 基本上经济覆盖率也不错，而且电阻值可以比较低，因为金属铝的电阻比钼还要低，比铜还要低。那它的前驱物是什么呢 ？DMAH 这个东西 ，DMAH 铝啊 ，CH3H 这个直接加热啊，直接加热 LPCVD 的制程，直接加热就会析出铝啊，这也是一个 MOCVD 哦、啊，有机物的 CVD，MOCVD 变成铝沉积出来它有些会发物，那只需要低温就可以了啊，这个只要350度就可以沉积了，所以即使是用 LPCVD， 它就会分解。因为它很容易分解，铝这个东西很容易分解出来，啊，那分解出来的话呢，填充能力好，电阻也低，啊，电阻也低，啊，那可是呢，前面讲过铝的缺点是什么？里面充满铝很严重，就是有大量电流流过去的时候，它很容易产生崩塌，原子崩塌，啊，所以就要掺杂。可是如果在 CVD 是用这种情况下，你要掺杂就很困难，因为它是单一的化合物。直接裂解，把后面的键结全部断掉留下来，所以你要在这种情况下再掺一些东西进去是很困难的，哦，很困难。所以变成你要抑制铝的充满铝圈，通常是怎样的 ？CVD 的铝填完之后，最上面呢再覆盖一个铝铜合金，加填不下，就是下面地基不稳，那你至少上面盖水泥稳一点，但是下面地基不稳这个事实还在，只是怎样呢？只是帮它稳一下而已，哦，基本上它没有办法彻底解决你的充满铝圈的问题，它只是改善它一下而已。好，所以因为半导体里面会用到很多种金属，可能会有钽，可能会有 Ti， 可能会有 Ta 或 TiO， 所以通常会用这种 multi chamber 叫做 cluster 的其他 cluster 群级的工作系统。这就是一个 PEC， 有很多的腔体，哦，我晶圆从这里进去，然后我想要镀什么不同的薄膜，我就进入不同的腔体去镀就可以了。这之前介绍过，在 HDD、CDD 的时候，我已经介绍过这种机台类别，就是我上面挂了很多个腔体，每一个腔体有不同的功能。像 HDD、CDD 是什么？有蚀刻、有沉积嘛？HDD、CDD 之前上礼拜有介绍过，有沉积单材的，有沉积阿材的，有蚀刻单材的，有蚀刻阿材的。它可以怎样呢？沉积十颗，沉积十颗，慢慢的填充间隙。那这里都很单纯的，全部都是沉积的晶态，有金属的，有绝缘层的，这是 High K Metal Gate 在使用的晶态。我可以沉积金属，也可以沉积绝缘层，只是不同的是什么呢？这些用的是 ALD Atomic Layer Atomic Layer Deposition， 就是我们上台最后讲的，它是一层一层的上去，所以速度很慢。但是好处是什么？非常的平整，阶梯覆盖率非常好，但很慢，所以它只会用来当做什么呢？就是覆盖的，把它覆盖的。如果你的厚度要很厚的话，它没办法。它只是怎样呢？在最表面的地方铺上这层金属，那后面的厚的薄膜地方，你还是要用传统的 PECVD， 或者是使用什么呢 ？MOCVD 去镀厚的金属，薄的金属才能用 LD， 因为 LD 很慢，而且又贵，又很浪费化学材料。这只是告诉你说，这有一个金属化群聚工具。但是我们现在在讲后段制程，后段制程的话，这些是用在什么呢？用在28纳米之后，20纳米、16纳米做 High K Metal Gate 的时候会用它。所以它放在这里就很奇怪，因为它前面都在讲金属后段立了之后的制程，立了之后制程根本不会用 LD， 根本不会用到这么贵的晶材，不需要到这么贵的晶材。这些是用在 MOSFET 的 gate 的地方才用到它，只是因为 LD 属于 CVD 的一种，上面介绍过，而它们 LED 之前也属于 CVD 的一种，所以它把它放在这，因为这整张在讲 CVD， 只是这个 CVD 跟我前面讲的这些呢，基本上是独立的，因为这个是用在做 gate 的，MOSFET 的 gate 跟 gate IH 的，不是在做后面金属连接项目用。这里如果用在后面金属零件用的话，那就是杀鸡用牛刀了，
啊，这个是专门用在 gas tank MOSFET gas tank 的时候用到的东西。好 ，CVD 讲完之后呢，接着开始介绍 PVD 物理气象成绩啊，物理气象成绩啊，物理气象成绩呢主要有两种，一种就是热蒸度，一种就是见度。所以要么就是透过加热将固体材料给气化变成蒸汽，然后蒸汽挥发上来之后呢，碰到基板表面，然后凝结成固态薄膜，或者是溅度，直接把固态材料打成小粒子、小碎片，溅出来之后呢，然后让它溅到溅出来之后呢，打到哪里呢？打到基板表面沉积上去，哦，这样。所以呢，都是将固态材料气态化。所谓气态化就是小分子化，就是像它变成小分子嘛，哦，小分子，哦，固态材料变成气态化就是小分子，你可以用加热啊、蒸发的形式，也可以用建筑把它打碎，打成小分子变成气态化，然后呢，在基板表面再重新凝结成连续薄膜，那所以 CVD 使用的原材料是气，但是 PVD 的原材料就是用固体了，因为固体来加热或者固体来建筑。所以 PVD 是用固态的原材料，固态原材料。那 CVD 阶梯覆盖不好，那 PVD 阶梯覆盖不好，但是 PVD 的薄膜品质比较好，然后杂质比较低，而且电子也比较低，因为 CVD 在成型过程中还有很多其他元素嘛，氯啊、氟啊，还有一些有机物啊，所以它只要有点不纯，都会影响到它的电阻值。但是 PVD 就是纯金属的，纯金属的靶材。纯金属的原材料，我要镀钛就拿钛，我要镀铝就拿铝，所以挥发上来的成分很纯，很纯，所以呢，它的品质比较好，杂质浓度也比较低，所以 PVD 的品质好，但是它有很大缺点，就是阶梯覆盖不好，阶梯覆盖不好。那 PVD 就两种，真度跟见度。好，真度跟见度，那现在主要都使用见度，为什么？因为真度呢，所谓真度就是加热让它融化，变成熔融状态。那不同的材料它的熔点不一样，不同的材料熔点不一样，所以用真度比较不好控制，用真度比较不好控制。那用见度的话，都是使用什么呢？大部分可以使用压力子去轰击，把它撞出来，比较好撞出来。好，这个就需要电浆制成，因为需要力子轰击。蒸度就不需要，蒸度只要加热制成。那一般加热可以透过什么呢？用线圈的方式加热，或者是用什么呢？用电子束，高能电子束去撞击材料，让电子的能量呢传达给基材表面，转化成热能，然后让它温度升高。所以一般蒸度要么就是加热线圈，或者是加热的干锅，用加热干锅，或者是什么呢？电子束，直接把电子束的能量转化成热能，两种。那见度就是使用电浆制成，直接打出离子，然后离子就轰击靶材，就会产生见度。那现在目前主要都是使用见度，因为见度可以怎样呢？纯度比较高，然后呢，沉积出来的金属的电阻值也会比较低啊。所以 PVD 目前主要是采用见度，在第二代里面主要是采用见度制成。那真度呢，就是讲的要加热。加热通常是透过什么呢？透过钨灯丝，或者是什么呢？或者是钨干锅，可以用钨干锅或钨灯丝上面放你的靶材，然后呢，让钨灯丝或钨干锅加热的时候呢，融化你的金属靶材。但是这主要是用在铝啊，用在铝这种金属。基本上这个用这种蒸度的方法有一个缺点是什么呢？你要镀的薄膜的熔点要够低。如果它的熔点比钨还要来得高，那就完蛋了。你钨融化了，你的靶材都还没融化，就你蒸上去的是钨，不是你的金属。所以呢，它有很大缺点，就是说用蒸布的方式当中呢，如果是用加热灯丝的话，或是加热干锅的话，你要镀的薄膜，你要镀的材料，它的熔点必须比你的干锅材料熔点低呀。如果它熔点超过你干锅材料，那就完蛋了。你想要打造你天剑屠龙刀，结果还没融化掉。你的炉子就一线溶解，那就没有用，这样就没有用。那它就是这样，加热把它溶解之后呢，它就会开始有蒸汽出来。可是，一开始在蒸汽蒸出来的时候，可能很多杂质会先蒸发出来，所以一开始呢，加热器上面会有个挡板，
是什么呢？你的材料融化之后变成蒸汽上来，可是一开始你有很多杂质，你不想要让它直接弄到你的晶圆，所以一开始在蒸布的上面呢，再放一个什么呢？机械遮棒，就遮住这些热蒸汽，直到热蒸汽蒸了一段时间，你认为后续出来的蒸汽已经够纯了，你再把遮棒移除或是移开，那这样蒸后来后续的蒸汽就会蒸发，然后呢沉积到晶圆表面，就会变成金属薄膜。那蒸镀现在主要呢，在学校的话呢，比较便宜的就是用刚刚讲的用干锅，用钨灯丝或者是钨盖锅的形式。那比较有钱一点呢，就买电子书，买电子书，电子书至少要400万以上，所以有钱的人也可以买啊。那电子书呢，它是怎样的？它是直接将在蒸镀的过程中，它是电子书直接打到靶材金属。所以变成装金属那个材料，它熔点不高也没关系，因为它电子束直接瞄准在你的靶材，所以你的靶材是直接受到电子束的能量，然后转化成热能加热。但是你的干锅还是要耐热点还是要够了，还是要耐热点还是要够，不能说我中间的材料已经加热到1000度，结果你旁边干锅呢800度就溶解了。虽然我在加热，但是你旁边虽然温度比较低，但是也超过你的熔点，你会熔掉。所以通常干锅都需要使用有点高的，实木干锅很便宜，500块就有一个，800块就有，那你想要用一个好的干锅要买2000块一个，2-3千块一个，还是比较便宜哦。有些厂商给我喊到5000块哦，我就不买，我就盯着去找，我就看看有没有谁卖2-3千块，就这样子。所以干锅有分实木干锅跟钨干锅，那通常用钨干锅会好一点，否则实木有时候会打烂，容易打烂掉。那电子束蒸镀的话呢，靶材金属的周边不会融化，那主要是打在你的靶材正中央，那主要就是让中间融化把表，把其他地方的可能还是固体状，但是这指的是你的靶材够大，你的靶材如果很小的话，那整个靶材还是会一起溶解，那如果你是使用石墨干锅，那你在做电子束加热的时候呢，你的石墨也会有杂质污染。也会有一些碳融到你的金属物里面，你就会掺杂了一些碳，石墨就是一堆碳，就会有一些碳，就会造成杂质，这就是电子束蒸镀，好，这就是蒸镀的示意图，电子束呢有一个电子枪，电子枪呢可能是要加热钨灯丝，然后呢抽真空把电子束射出来，给一个高压电，给一个电压呢，让电子束射出来，它经由磁场，它会转弯，电子束跑出来，给它一个磁场，它转弯之后打到你的靶材，那它只会加热会打到的地方，那旁边是干锅，所以它加热中间这一块，所以干锅耐温度倒还好，可是如果你的靶材很小的话，那干锅也会不到，那再来就看你电子束的大小，你的电子束度数如果很大，那加热面积就大，那电子束如果很细，那加热面积就小。可是加热面积小，代表速率就会比较慢，电子束比较大的话，面积比较大的话，那当然镀出来的速度就会比较快一点，那这里是抽一个真空的腔体，所以电子束出来打到靶材之后，电子束的能量碰撞转化成热能，然后这里的靶材就会加热，加热到变成蒸汽的时候呢，蒸汽就会蒸发出来，然后晶圆放在上面，啊，蒸发出来，与蒸汽就会跑到晶圆表面，然后就变成连续薄膜。这种做法，那一样可以蒸，可以镀什么呢？可以镀半导体、绝缘体、金属都可以。电子束非常好用，电子束非常好用。所以如果要使用热蒸镀的话，强烈建议使用一杠电子束 EB Evaporation System。而且呢，现在越来越多机台是怎样的？我同一个腔体里面，我可以放两个靶材，甚至三个靶材，只要我的电子束，就我称之为电子枪。只要你的电子枪数量够多就可以了，一个电子枪200-300万元，多买几个，如果你有钱的话，那就等于是这样的，我是在可以镀混合物，我可以这里镀，这里镀，比如说镀钛，真镀起来变成什么呢？铝钛合金，这样子的，变成这样子。好，我们这边休息一下，这里是真镀的部分，大家来一下见镀。